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社区防疫组组长何启功。武汉肺炎疫情蔓延全球，为降低国内社区感染风险，请国人一起保持适当社交距离，以拱手代替握手，并遵守以下几点原则：一，请与他人保持室内 1.5 公尺、室外1公尺距离，正确戴上口罩后，则可免除社交距离限制。二，拥挤或密闭场所应全程戴口罩，如在电梯内或用餐时，均应避免交谈。用餐后若要交谈，也要记得戴上口罩。三，连假结束后提醒您留意自己健康状况，如出现不适，记得戴上口罩，尽速就医，并告知旅游史，保持社交距离，保护自己，也保护他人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鳄鱼老师，欢迎收看咱鳄鱼大亨的这个股票节目啦。人气这段时间吼，咱有诶吼，投资朋友去哦，即个电视新闻啊，吼惊到哦，啊要皮皮错啦，该出门还是卖出门好，对不？为着这个疫情，大家伫遐思考讲，啊，他出去嘛，才会去安怎无？啊，对无？啊，过来就安怎无？讲一句实在，那安尼活甲遐艰苦，敢何必呢？该咱防护的，咱防护就好啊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甲这个时机来吼，咱伫讲股市吼，哇、哦啊，最近哦，啊，你大力伫切啦。哦，这阿公阿嬷啊，看个心脏啊，咁要掉出来安尼啦。哦，啊有诶吼、哦，我问伊讲，啊最近啊做股票敢有赚得了？哎呦，搭十个嘛甲讲诶，交会了。我请教诶，你是做多了还是做空了？拢嘛是做多的了。那安尼我请教你，你股票投资需要老师无？哎呀，免。当然爱啊，对不？你就是安尼啦，凭借这两个字啦，读出台语，安那读，侥幸啦，哦，用侥幸的心态，嘿，迄台电视节目看看，啊，搁即台啊看看，搁新闻哦，甲听听，啊，都乌白错吧？啊，毋知影公司生作硬啊变，对不？啊嘛，唔知影公司是伫做啥货，哦，啊公司是有趁钱啊无趁钱，嘛拢唔知。刷咧咧，就全部拢听消息，乌爸母。真简单讲，我鳄鱼老师操作股票，咱有一个根据，咱根据讲啊，每一间公司伊发布的财报，咱甲统计，哦，然后再根据它生产的一个项目，哦，还有制造的这些产品。它的未来性，咱就甲推估哦，未来安怎？哦，咱拢爱动头壳的，爱甲做分析的呢。啊，无咱先讲的，对一间公司讲接到订单啊，生产甲生产了，运送去人客遐，刷来甲收钱转来，哦，过来再来做账。你甲看，那讲到做账，咱每月日的月报都爱提查。季报咧，都要一个月后；啊，半年报咧，两个月后；啊，那年报咧，都要三个月后。简单讲起来，哦，我唔是只甲你讲哦，遮个细节哦，我要甲你讲的重点是对对。你得到消息是在哪一个阶段？到做账的这个阶段吗？那安尼你万人偌济啊？咱实在讲诶，公司接到订单，他会发布新闻吗？啊，这个订单是真诶啊假诶？
哎，真歹论的哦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甲想，自然接到订单生产落来，哦，啊个制造的过程要几天的时间，还是几个月的时间，对吧？再个运送到人家遐，再过来收钱转来，再来做小安呢？你甲想，你的时间落差，差才会得到内线的这人。落差大不大？非常非常的大，所以讲该买人炸人就买啊啦，啊那该买的咧，人炸嘛拢酸了了啊啦，啊只有你咧，啊戆戆啊做啊，乌白做啊，衰咧了，靠运气啊，啊无咱讲一句实在的，你若甲既然若要靠运气，无你二一老师的节目加减看嘛无哎，嘿。有好无歹，对不对？你甲看咧，讲顶年鳄鱼老师伫大力甲你吹，讲一支股票非常非常具有爆发力，结果咧，嘿，叫鳄鱼老师抓甲准准准，这支股票竟然是顶年涨幅最大的。你敢知影讲顶年涨幅最大的是倒一支股票无？你搞不好，真的还不知道。来，我跟你讲起，就是6538的昌河，顶年8月19，这个数字你有看到无？刷咧咧，隔2.5个月尔，好，随起一飞起来。你是讲鱼竿刷？我头拄仔已经跟你提示啊。顶年涨幅最大的一支股票，起一倍尔，哪有可能是涨幅最大的迄支股票呢？来，这是你搁甲看落去，6个月，这支昌河起4倍，鱼竿刷，搁压袂刷，继续甲起落去，来7个月，起5倍。建议咱这投资朋友讲，落袋咯，起5倍啦。简单讲你若对有对的这投资朋友咧，有感受到无？一支股票赚5倍，用7个月时间，所以这支股票，咱讲。过一个月后，过一个月后，就是涨。鳄鱼老师，你甲你建议讲，昌河甲买落去，要来阁做第二波啊？涨，你甲看咧，现买现涨停，其实你嘛是赚会到的啊，对无？莫逐摆来甲我讲。啊，老师啊，哦，我要知要知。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对不？讲啊，最近啊做股票啊做到了，到要死哦，啊，就去后只安尼行情大起大落，也要惊死。我来甲讲，上起码，哦，你讲啊行情大啦吼、哦，你唔敢哦啊买来甲做流仓，我来甲你讲啊，无要紧，无你甲做当冲。但是做当初嘛，唔是你乌白做啊！我甲你介绍的股票，安尼你若甲摕去做当初，啊，唔是遮舒适诶。而且我甲你讲，啊，甲既然都现买现涨停啊，你何必冲？你讲遐遐遐尼啊，资金遐尼啊无够吗？对无？现买现涨停，安尼唔是遮好诶？啊，你硬要去甲做当初去吗？可惜啦！来来来来，你继续甲看落去。今仔日咧，吼，昌河继续拖咧龙，阁起18块，涨幅啊这7.4%。我问你，你若当冲一刚刚赚到7.4%，无吧？啊，你昨昏不现涨停，留到今仔日阁继续赚，安尼毋是真好？所以讲，咱要有技巧。哦，唔是安尼，用安尼急的啊，啥咧乌白富咧？你的目的是在如何赚钱？
不是在帮那个吼营业员啊，在做业绩的啦。你是爱做赚钱的，对不对？你啊看，涨咱现买现涨停，我来给你出招，是不是过一个月后，咱伫三左右只调节了后哩，对啊，过一个月咱现买，甲买倒转来，现买现涨停，你继续甲看，人客，今仔日。搁一支 K 线起嚟啊！啊，以后你若搁看到嫦娥，搁安尼喷喷喷喷喷的时阵，再来搁堆新歌吗？这个戏要搁来演一摆吗？望尘莫心叹呐！顶年啊，这个嫦娥有无？对这个数字做个三去，五倍啦！你曾经感受过吗？我请教你，有感受过迄种赚钱安尼吼，哇啊，那目睭白金吼，啊，就去钱牵着迄个感觉安尼啊，真爽的呢！我啊，这七个月时间，甲赚五倍，刷咧买倒转来的时阵，嘛甲你出招，对不？咱这个嫦娥继续吹落去，过一个月后。咱甲买倒转来，现买就现涨停，水无？今仔日继续甲你起18块，7.4%。所以讲，我咧甲你介绍的股票，简单讲啦，就敢若咱去买菜同款啦，买猪肉同款，有一个 CAS 的认证啦。因为啊，咱首先爱了解伊的基本面，对不？知影讲啊，公司是好是歹？你才知影讲哦，咱买入去，老师啊，这支股票啊，但是又讲要起到倒位啦，顶年起五倍啦，啊，今年是要搁起偌济？来，我听看卖啊者，我甲听看卖啊者，啊，这支昌河，安尼哦，啊，这是要起到倒？哦，知，好，啊，你会晓无？咱实在讲的，你咧做股票就安尼紧张六六喘安尼，啊起啊惊啊落啊喘安尼啦，安尼是要安怎啦？哦，你嘛小帮忙一下啦。你用迄种心态，我请教你，你当时赚的好呀？干袂好呀？都杀咧乌白虎尔嘛？卖安尼啦。你若讲鳄鱼老师的节目吼，你看，感觉。还不错哦，啊！你若讲啊，想买股票进前呢？你讲哇，鳄鱼老师有三秘书在送股票，你唔好敢讲，迄讲的大家烧侪手。哦，你讲啊，像昨我甲你通知讲三支股票，哦，我本来是讲啊，要摕个上强的迄支来吼，大放送。啊，要哪知讲，哦，鳄鱼老师点名到的，啥人遮勇遮猛？这么清，为什么？就是有认证的啦。我咧拣股票吼，无咧凊彩啦。我唔是讲起讲起落讲落啦，哪一种的吼，无卡抓啦。因为那不计基本面的，怎么炒作上去就怎么下来。但是鳄鱼老师点到名的股票咧，买入去就涨上去。他就忘记下来了，哦啊！一挂投资朋友讲啊，徛底下讲我等，讲等伊哦，佮拉回的时阵吼，才要买。你佮想，咱讲一仓额，咱涨买，这个价位2.3，即卖现买现涨停，今仔日起佮收盘偌济，262，啊，咱涨买偌济，230。就起32块，有的投资朋友就开始想啊，那安尼啦，就来个230吼，我再来买啦。你去树仔开啊，甲等啦，较袂晒甲着沙啦。我来甲你讲，我点着名的股票，画落去就画水会震动的呢。你咧靠啊，个人互你哦，个人来个。
这个仓鹅过落来到230，让你买哦。好，我老师免做啦，对不对？靠靠哩。所以讲，咱投资朋友都往往哦，就是安尼啦。看人好的时阵哦，未富气啦，哦，啊就啊望尘兴叹啊啦，大家嘛伫怨叹。昨昏我甲你讲，这三支股票我准备好啊，哦，你再去就卖计较，哦，等我二一老师打电话给你就好。哦，这三支股票呢，我会等待时机做一个切入，你知无？等待时机，啥号做时机？咱先来讲吼，咱即马买，唔是乌白买，最主要迄时间点爱对，时间点唔对，你乌白买嘛是输啊。就算讲你有诶做当冲诶上了解啊，对无？哦啊咯，看起诶时阵才要买啦，看落诶时阵才要抬啦，安尼怎么做啦？迄先做嘛未好个，来来来。以我二一老师较早吼，人拢叫我期货一哥啦。为什么期货一哥？因为熬掠迄个 tempo， 迄个震荡的转折契机点，理解无？所以讲咱同款，咱咧做股票嘛是爱掠迄个契机点来做切入啊。来来来，你讲伊今仔日震荡，吼、哦、一两百点的啊，对无？啊，你看啊，侪开盘了，啊，就你就拖咧弄啊。这是大盘的五分钟线，哦，我即摆甲你诉求的就是讲，来，依你安尼看，哪里才是最佳的切入时机？哦，你今仔日看完这四点半的盘来讲，哪里才是最佳时机？我甲你讲10:10，为什么？因为开盘都一直拖在弄，你如果急于切入的话。当然不是说不行，只是它的指标在超热区，那危险，那又随弹倒下来。咱等你弹倒下来了，又翻强的时阵，再来做切入，安尼了解不？哦，这个指标会带动，指标会给你带动安尼，这个时机点。所以我咧跟你讲，10:10，就是今仔日上水上水的切入时机点。啊，我来讲嘛，昨大放送要给你的这三支股票，来，咱一支一支验证。看二一老师，昨准备好，讲要给你的3217，优群。你甲我讲，看二一老师安尼吼，点石成金呐、啊，哈，厉害啦！莫怪啊，这会员朋友哦，做甲安尼啊，嘴啊，耳塞塞。优群，就是10:10的时阵，这里价位收盘呢涨停，安尼有厉害无？现买现涨停，老师就是得比这功夫底啦。我咧找这个切入时机，唔是乌白付的，唔是看起就啊，人客你赶快去买，赶快去买，乌白买，唔是安尼付的啦。我来跟你讲啊，最佳切入时机，我跟你讲一摆，咱是对应大盘，对应大盘哦，找这个切入时机哦。所以我来跟你讲，咱优群10:10这个时阵安尼切入的时机点位，价位差不多伫这左右，对不？今日收盘87.5，安尼4元的价差。啊、我跟你讲过，啊，就现买现涨停，你不过甲提去做当冲吗？人客，小老的啦，是不是？莫做甲急性啦！来来，过来过来过来，第二支，我昨昏就甲你推荐的，讲啊要大放送给你，9802预期，来，你甲看咧，嘛无漏开啊。10:10的时阵，这个价位买落去，今仔日90啊，4.5元的价差，对无？过来，咱甲看咧第三支的股票，第三支，昨昏讲准备三支吼，哎，讲要大放送给你，你着惊吓袂着顶，电话唔卡，我有法度你咧，
第三支福联，来，咱继续甲看咧。福联十点十分的时阵，价位伫遮，买入去又个涨停，哇，都爆死啊！所以讲，这个功夫底，你安尼看有啊未？总算看有啊吼，落差就是伫遮。你甲看，咱讲啊，优群今仔日介绍技术线型安尼，要突破今年新高啊！会过无？你讲会过无？来来来，二一老师帮你探一下，甲听看卖啊！来，这支友情会过无？哦，会过新高呢？人客，那安尼，这个你来个考虑吗？甲今仔日的价差过高来讲哦，过高是88.8，今仔日收盘87.5。从科三的空间会过无？你的认为呢？所以我讲啊，大方送给你就是安尼啦，包括疫情嘛是，做咧日日碰碰球安尼啦，人就开始要启动啊啦。过来咧，福联咧，你看，这支大量，今仔日这个量，水无？这是跟你玩真的哦，也是要跟你玩大的哦。所以讲，真济公司的基本面，我伫节目当中，哦，时间上的关系，无方便跟你做推荐，哦，无方便去跟你讲到一堆啦，那种基本面怎么样怎么样。你若有时间来，你若讲优勤、易奇、福联这三支股票，包括昌河。这安尼，这个股票，你去啊网络搜寻它的基本面优不优，赞不赞？所以讲，我今仔日甲你介绍的安尼，对有对的投资朋友，甲咱拍破啊一下，有赞无？优群现买现涨停，预期安尼4.5的价差，搁刷下来，福联嘛是现买现涨停。安尼有爽快无？买到笑嗨嗨，迄、那个感觉跟你现在那输的人哦，是完全不一样啦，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老师啊，呾阮都拢对无着啊，你呾今仔日要搁大放送无？来，继续，迄乌里送乌巴送哦，几乎逐工敲电话来，吼。嘿，敢那考验二一老师的真是功夫，真实力嘞！来来来，明仔载两支都好，两支会准哦。正经啊，都安互你感受会到啊啦，是毋是？这两支明仔载要安那拼，要安那个谈，这简单嘞，你莫计较。我拜托你，电话敲通，咱嘞吼鼎业投顾的电话，你甲敲通，我二一老师。沙秘书大放送，明仔这两支股票有兴趣的，赶紧电话进来。我们先进广告，马上回来。守护家园，最艰难的时刻，我们永远与你同在。188防疫专案，帮助您守护你的财富。营业投顾守护专线02-81-3366，81-3366。投资这条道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，静心思考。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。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，鼎业投顾全心照顾。02-8511-3366。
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制胜关键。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。鼎业投顾02-8511-3366。失能不是老人的专利，这些长照2.0几乎都考虑到喽。除了失能身心障碍者，还有像未满65岁但是已经满55岁的原住民朋友，以及50岁以上的失智症患者，都是我们长照2.0的服务对象。人客啊，要趁钱就请你赶紧的啦！你甲看咧，安尼连线的，现买现涨停，这现买现涨停，这现买现赚咧4.5元，过来这现买现涨停，明仔载咧，有要过来现买现涨停无？啥意思？就这两支股票，明仔载佫大公开，佫予你爽歪歪，所以讲今仔日。你今仔日无拄到迄个现买现涨停的吼，你唔通阁错过明仔载机会，对不？这两支，哦，你不管是高价股、低价股，哦，你着电话卡入来，你着随知影。明仔载这两支，你莫去计较哦。等待二一老师的时间点哦，最佳切入时机，会甲你讲什么价位来做切入，再来个现买现涨停，你讲看无？赶紧！电话卡通来个大放送，谢谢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